我看你的拉布拉多咳嗽是吧？咳嗽对，精神可以，然后食欲也可以，就是它有肺大泡，有时候咳嗽很严重，然后有时候就咳嗽又会好一些。肺部就是纤维化呀，小时候得过肺炎，还是那个时候落下的病根儿吧？对。就是我想他这个肺不是纤维化嘛，然后他那个肺大泡，就是我是想那个肺大泡肯定是他不可能说没有了，然后那个肺纤维化的话，它有没有什么就是说延缓？我担心他可能纤维化说面积会越来越多越来越大，或者说他的咳嗽严重之后那个泡就给咳破了，然后他这个要怎么搞？你这个小狗的肺部啊有一个空腔是吗？是有一个那个泡泡，然后有很多那种纤维组织，就是那种絮状的东西。因为之前担心心脏会有问题嘛，有时候心肺就是不是特别清楚是心脏还是肺部嘛。拍了心超拍了都非常好，非常健康，就是肺部的问题比较严重。一般来讲是这样的，就是他过去啊，由于他肺部有炎症，咳嗽也好，有什么也好，使他那个肺泡啊几个连在一块儿了。就像这几个葡萄串啊连在一块儿了以后呢，中间呢就有一个小小的空泡，实际上呢可能里头有一些液体，因为它不可能是完全空的。这些有液体的地方的话呢，如果经过时间长了，它就不是浓质了，里头呢可能有一些纤维，看上去的话呢就像是这个发白，似乎啊有纤维化的趋势。那么你听说过肺部有一种钙化吗？凡是有病的部位，它最终啊都要把它填充。用什么方式呢？用这个纤维化的方式，把那些软的变成硬的，把空腔给它填起来，这就叫钙化，形成了一个比较硬的。一般来讲，有这么几种作用：一个是把有的病啊包起来，激化，不让它再重新发作；还有一个呢，就干脆就纤维化、硬化，让这个地方虽然没有了功能，但也不至于造成进一步的损伤。这是肺部对付疾病自身治疗的一种方法，它会越来越硬或者越来越好，这是它的趋势。你这个呢，由于小拉布拉多比较年轻，它正在和疾病进行的过程之中，应该是逐步的会越来越好。说如果那个泡泡能够钙化掉的话，也是没有问题的，它就不会破裂嘛，破裂就担心说是会有气胸。对，是。但是这个泡泡的钙化的几率大不大呀？当然大呀，他自己啊每天都在实现这个钙化的工作之中。要是采取措施的话呢，给他促进他这种钙化的这种形成，都是有帮助的。比如说我们给他吃一些蜂蜜了，对他有好处啊。那我平时应该给他吃什么中药吃？给他润肺化痰止咳，通过这些方法使他的这个肺部啊净化，然后使它加快啊这种钙化的形成，就是这么一种观念。狗狗能吃蜂蜜吗？就是会不会糖分太高了？吃要有吃的量啊，像我们人一般吃个20克，像小狗也就吃个10克就可以了。之前它咳嗽特别严重的时候，我有给它吃过那个枇杷膏。枇杷膏里头就是蜂蜜啊。就是咳嗽咳多了，然后它那个肺也会咳白。你拍片的时候看见它白啊，它是有肺部的水肿啊，纹理增粗，呼吸困难，咳嗽有痰，这些的话呢，就是清肺利水化痰。就是采取这些措施就可以。然后那个肺纤维化有没有什么？纤维化是叫它形成啊，不是说阻止它纤维化。肺的纤维化它不是都出现纤维化，它是有病变的部位出现纤维化。如果肺出现纤维化，那就是老年性的了。像有些常年做那个吸肺性的工作，像水泥厂有粉尘性工作的时候，容易造成这个肺的纤维化。在普通在狗来讲是不容易的。现在它形成纤维化是一种自我痊愈的表现。就您的意思是说，就是可以不用去干预它，不能阻止它这种对有病变部位的改善，要促进它稳固下来，要固筋。肺不是属筋吗？那需要怎么做呢？是可以开处方的吗？没问题啊。这些的话呢，就是清肺利水化痰，就是采取这些措施就可以。